书接上回啊，咱们今天接着讲周小平的故事。话说2013年啊，沉寂2年的周小平啊，强势回归到公众视野。这一次，他的名字啊，由水木周平改名叫了周小平同志，身份呢，也从一个小镇的这个愤青变成了一个热爱中国共产党、热爱体制的爱国大飞。他刚一回归，就在这一年的6月份，他发表了一篇爆款文章。这篇文章的标题叫“请不要辜负这个时代”。这篇文章啊，通体上来讲有点像中学生作文，讲了很多个小故事，中间也没什么逻辑。你比如说一开始他就讲这个王小波和这个李银河一直在吹捧美国，但是王小波的弟弟呢在美国被人杀了，然后美国呢为了维稳，他通缉阿桑奇，然后呢美国呢也没有校车，而中国呢是一个灰头土脸的农村青年，很土，然后呢怎么说呢？也被人嫌弃，但是一直在努力改变着自己，最终呢成为了一个城市新青年。最后他就讲呢，他说这是人类历史上啊14亿人改变自己的命运的一个伟大时代啊！如果这个还不能证明这个体制的优越，那什么能证明呢？所以他就认为中国共产党这个体制啊具有无比的优越性，能够生活在这样一个时代啊是非常幸运的一件事情。所以呼吁我们中国所有的人呢，都不要辜负这个时代。这篇文章出来之后啊，立刻就引起了很多人的非议。有一篇文章就专门挑这篇文章的这个错误，事实上的错误，说一共有44处造谣。比如说他这篇文章里头讲啊，他说在上海，你看红绿灯是吧？100个闯红灯的有70个是外国人，这肯定是瞎说呢，对不对？然后呢，他又开始讲了，他说进入到21世纪啊，全世界每100件专利产品中间，其中有70件是中国的。这也是瞎说的。实际上，申请专利呢，全世界啊进入21世纪，中国的比例大概是22%左右，70%的数字也是胡扯八道的。这周小平写文章的一个基本特点，就是这些所谓的论据都是他信口雌黄的。但是呢，虽然民间的反对声音很大，但是官方对这篇文章啊，那却是厚爱有加。你知道这篇文章紧接着发表不久就登上了中宣部的党建杂志。而且还加了编者案，你想想，党建杂志啊，那是中国共产党最核心的中宣部直接主管的杂志，竟然把一篇网文放上去了，那你想想支持的力度有多高啊，是吧？所以呢，紧接着官方就不停的在推荐这篇文章。其实这篇文章的流量非常高，很大程度上也是因为各个官方的加持。紧接着，不可思议的事情就更接续发生啊！就在7月份的时候，首都网信办专门召开了周小平请不要辜负这个时代的专题研讨会啊，就针对他的这篇文章。当时那个什么10年砍柴啊，这些人都参加了啊，然后每个人还发表点看了这篇文章的感想，是吧？8月份的时候呢，8月13号的时候呢，国家网信办芦苇主办了一个叫网络大 V 的社会责任论坛，就在中央电视台的新台址，就是那个大裤衩，大家都知道啊。邀请了徐小平啊、薛蛮子啊、潘石屹啊，还有周小平。你想想，这个规格就很高了。国家网信办搞的这么一个论坛，而且当时你要知道，像潘石屹啊、徐小平啊、潘石屹这个薛蛮子都成名已久，但是周小平呢是刚刚出道，然后呢他就能参加这样的论坛，有人就猜测啊，其实芦苇当时实际上在力推周小平。所以啊，种种迹象表明啊，就是沉寂2年的周小平啊，在他沉寂期间呢，跟有关部门搭上了关系。其实这种猜测有一定的道理啊，否则的话你没有办法解释他出山之后啊，然后有那么多文章都有官方为他背书啊。然后这个时候其实有个背景，就是当时的互联网啊，基本上这个主流的话语权是被所谓的反体制的这个公知所掌握。你看，薛蛮子不是讲了吗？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看这个微博，就像批奏折一样，看他有不合理的，他转发一下子，结果就会形成舆论嘛，对不对？所以芦苇当时主政这个网信办之后啊，急于要改变这个现状。这里头呢，我们其实要简单介绍一下芦苇啊。芦苇是原先新华社的副社长，后来到了北京市当副市长，当了北京市市委宣传部部长。后来又做了国家网信办的主任，他曾经被《时代周刊》评为啊全球100个影响力最大的人物之一啊，有人把他称之为中国的网络沙皇。应该说，对中国的所有的网络这个群体啊，
这个世界他是说一不二的人物。当然后来他也完蛋了啊，但是当年那个时候他还是如日中天。所以卢伟当时是急于想扶持一批想要跟这些所谓的跟共产党不是一条心的这些网络大 V 啊可以相对抗的自己人。这个时候你就看到周小平应运而生。后来华约解散了啊，东欧剧变了，俄罗斯也变寡头了，社会主义的星火要穿越西伯利亚一直往东走到中国，你才能看到最后的社会主义阵营。那请问这个军事武器、战争机器、侵略机器和杀人机器的最终目标是谁呀？那不就是我们吗？所以周小平跟卢伟之间有可能是一拍即合，也有可能是卢伟有意扶持这样的一个人，想要通过他去打击这些所谓的不听体制化的网络大 V。所以周小平你看得到了官方的背书和加持之后啊，他的底气就不一样了，而且他枪口对准的也不一样了。就在这一年2013年的10月份，是吧？他就把枪口对准了李开复，写了一篇文章叫《十问李开复》。李开复当时啊正得癌症呢，要回台湾治疗，说实在的经历还蛮令人同情的。结果周小平的这篇文章啊充满了大字报的意味。所谓的10问李开复，是吧？都是杀气腾腾啊，咄咄逼人。说你到底跟台独是什么关系？跟藏独是什么关系？你跟美国是什么关系？你明明是个失败者，你为什么要讲成功学？你最后他还问到你到底得没得癌症？你回台湾的目的是不是想搞台独？就这篇文章来看啊，已经跟他过去的那些体系都不一样，就是文革期间的大字报。也正是因为这篇文章啊，引起了很多人呢对这个所谓的周小平的不满，于是就有人开始扒。最后扒出来啊，这个周小平同志啊，就是那个水木周平，也扒出了他早年在分贝网啊办黄色网站那时期的往事。后来周小平还写了一篇文章啊，还用悲愤的语调在那说他跟这些所谓的反体制的大 V 是在拼刺刀，是吧？然后呢，他自己牺牲无所谓，是吧？也后来者啊，也不需要记住他，只要记住他曾经做过的这些努力就可以了。然后他就要封笔什么什么之类的，结果封了10天，他就重新出来了。尽管如此吧，但是官方对周小平的支持啊，一直在不停的增加。但是呢，周小平啊，说白了就是他怎么说呢？虽然官方一直在支持他啊，但是他每写一篇文章，基本上大家都能挑出这些文章的毛病，有的时候还经常犯一些低级错误。比如说，是吧？那个周代仪的绰号大家都知道。就是因为他当时批薛蛮子嘛，薛蛮子的一篇文章里头是讲的，说薛蛮子卖空气净化器，然后呢诋毁中国的这个水啊有毒，然后最后导致了这个舟山的带鱼养殖场生产的带鱼啊都滞销了。结果他这篇文章写出来之后，大家舆论大哗，是吧？大家都知道这个带鱼是没办法养殖的，带鱼只能在深海里头捞出来就死，是吧？结果这个周小平人闹笑话，因为他确实是没读过什么太多的书嘛，文化程度不高嘛，所以他每写文章总是能露出让人能够挑出很多基本错误的这么一些破绽。现在哪天彗星掉下来了，中国政府都要跟他拼一拼，是吧？我看能不能导弹把它打掉，或者打不掉砸到哪个地方，我要去重建。就是中国政府一直是这样的，就是水灾、地震、台风、瘟疫他全管啊。所以我跟你说，生活在中国呢，我们还是要有一颗感恩之心。就是我看遍了全世界，没有哪一个政体，没有哪个国家政府，他会像做到中国这样，就是无限连带责任。不管是什么事，不管是否是可抗力，那都是由我来负责，我承担一切责任啊。所以就是我们对这样的这种文明，对这样的国家，我们要予以敬意。这周小平啊，跟官方的关系不一般呢，其实还有一个证据。就是2014年的时候，周小平啊进入了一家公司，叫厦门意夏之风公司。这家公司啊，值得说道。这家公司的法人叫林超，林超是何许人也呢？就是大概在2011年左右啊，在中国的网上超级大本营的论坛里头啊，就有一个人画漫画，画的漫画的名字叫《那年那兔的那些事儿》。对中国互联网比较了解的人都知道这件事情啊，还挺有名的。他其实是就用漫画的方式啊，讲一些中共建政前后时期的内政啊、军事啊、外交啊这些故事。他的漫画中间啊，就把中国共产党画成了兔子，美国呢就是白头鹰，俄罗斯呢就是毛熊，
日本的就是短腿鹤，中华民国就是秃子，是吧？这个法国就是山鸡，是吧？就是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漫画形象吧。然后这个基本上讲的都是怼美国的，中共很了不起，积贫积弱的国家怎么跟他们干？一开始呢又非常温顺低调。然后这些人都欺负这个兔子，当然兔子最终用他的智慧，用他的力量，最后把他们都给干败了，基本就是这么一个逻辑啊。后来这个漫画呢就改编成了这个动漫，它的第一季的动漫是上海的一家工作室给做的，从第2季开始，这个制作公司就改成了厦门意夏之风这么一个公司。这个公司刚一成立的时候，周小平就是这家公司的首席运营官。而就是这个那年那兔那些事儿做到第5集的时候，他的制作公司里面竟然多了中国人民解放军政治部文工团的影视中心，也就是说什么？这背后有来自中国军队官方的这个背景。那你想想，周小平能够进入这样的公司，你肯定是跟官方的关系不一般呐。那么在2015年的时候呢，周小平也迎来了他人生的高光时刻这一年的10月份周小平呢，就是发了一条微博，说妈妈曾经跟我讲过拍自拍的时候最怕有人抢镜。他呢就是照片发底下一个照片，照片是他的一个大头照，背景是谁呢？背景是习近平在接见其他人。那你想这个微博发出来之后，那就是一下子就爆了，是吧？你想一个周小平这么一个名不见经传的这么一个人物，以习近平为背景发的一个微博，然后呢，实际上的真实情况是，2015年的10月15号，习近平召开这个文艺工作座谈会，座谈会呢就请来了2位网络作家，一位呢就是周小平，一位呢是花千芳。习近平在开会的过程中还专门问到了，说今天据说还请来了2位网络作家，是不是来了吗？周小平和这个花千芳就赶紧站起来说总书记好。他说你们要多发一些正能量的这个东西他勉励了他们一下。应该说是在这个会议完了之后，这个习近平在跟其他人寒暄的过程中，周小平发的那张自拍照。这个发完之后可不得了，因为他也上了新闻联播了。完事之后呢，人民日报就写了一篇论文，这个社论呢，就是说习近平寄语周小平、花千芳，弘扬正能量最无耻的是参考消息，大家都知道参考消息这张报纸平时都是翻译一些这个其他国家的这些文章，对不对？结果参考消息在第2天的时候发了3篇周小平的文章，这一版呢一共只有4篇文章，其中3篇是周小平的，而且这3篇文章都不是外电呢，都是周小平发表在国内网络上的呀。这3篇文章叫什么梦碎美利坚，什么他们的父辈我们的旗帜，还有一篇叫什么来着？什么你的国家你的党吧，反正之类，就好像那篇被人称之为评3篇，这3篇文章。那你想想，很多人当时都在骂参考消息说参考消息你无耻媚上你太无耻了。按道理来讲，你应该只发表外电文章的，你怎么会把周小平的这样的文章发上去呢？因为很多人其实是见风使舵都认为既然习召开这个所谓的文艺工作座谈会的时候点了周小平的名，肯定是周小平被有关部门清点，认为他其实是这个很重要的人物了。于是很多人都开始拼命的蹭周小平的流量那个时候就包括就是体制内的各种各样的部门，其实参考消息就是一样，就是一例。在这个过程中间呢，周小平写了很多文章，是吧？都是这个类似的，什么我爱祖国，我待祖国如暖男，什么中国护照的硬度，什么之类的吧，就这些文章，基本上都是中学作文的水平。周小平的文章我给他总结了一下，基本上喜欢用排比句，不停的用排比句，但是这中间呢缺少对事实的准确描述。然后呢，其次呢，他其实就是在这个过程中间没有什么逻辑，然后是煽情嘛，我待祖国如暖男，是吧？你是跟祖国搞对象呢，是吧？你想想，你跟国家的关系应该是什么？普通公民跟政府之间的关系应该是什么？应该是政府促进和维护普通公民的言论自由。他呢跟祖国搞对象，知道了吗？他后来写那个什么身许家国心许你什么之类的，
是不是？不都是如此吗？就是这些煽情的这种言语啊，他特别善于用这种话，但这种话本身说实在的，给中学生看没问题，给一个受过正常大学教育以上的人看啊，基本上是受不到他的影响的。也就是在这一年呢，周小平啊，他过去写的这些文章结集出版，标题就叫请不要辜负这个时代。当时他这个书出了之后啊，在豆瓣上很多人发起了一个叫给这本书打1星的运动。大家都知道豆瓣那个评分啊，最高分是10分，最低分就是1分嘛。有人还慨叹说没有0分，有0分我们就打0分了，是吧？结果后来就是大家拼命的给他打1分，最后逼得豆瓣不得不关闭了这本书的评分体系。然后很多人还搞了很多标题，有人说办黄色网站是周小平一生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还有人就说打了个星号说请不要辜负这个傻逼啊。这个词其实是我不愿意说的，因为我这个人从小到大受教育啊，从来没有讲过脏话。但是当时那网上就是这么写的，是吧？我们只能引用啊，大家不要误以为王局是一个能讲脏话的人，我是真不讲脏话啊，只是为了忠实原文原意引用了一下当时这句话。后来呢，就这本书呢，其实在网上卖的也不是特别好，但你可以看到官方啊对周小平的一直这种加持，因为有很多人就是指出这个错误，怎么办呢？于是后来人民网还写了一篇文章，说我们需要一个略有瑕疵的周小平，是吧？并不需要一个完美的周小平。然后那意思就是说，你们批评周小平也没关系，但是我们还是要继续支持的。如果佩洛西能够成功串台，那我就直播倒立和俄罗斯麦片。为啥呢？就是不用想，我们有100种办法让他去不了。什么战机半飞那都是扯淡。我跟你说，一个最简单的方法，我们在他的必经的空域和海域宣布进行实弹军事演习，你怎么过去？那根本就去不了。除非他说我就硬闯实弹演习区域，那你被打下来不就活该吗？有人说了，这美国人不敢打，中国人不敢动手，不敢打吗？那美国的好几架 U2 侦察机那是怎么掉下来的呀？竹竿捅下来的呀。2015年年底呢，周小平当选为四川省网络作家协会的主席。这网络作家协会也挺蹊跷的啊，给人感觉就是为周小平啊量身打造的这么一个机构。那么网络作家主席呢，你就绕开了传统的作协嘛，然后直接可以把它封为一个主席的这么一个称号啊。紧接着，周小平就在这个当选网络作家协会主席的这个仪式上发表了一篇讲话。这篇讲话基本上也是胡说八道。它的核心思想呢，就是要为中华文明而平反。啥意思呢？就是讲中国历史上中华文明啊，不但在科技上，而且在创新上都遥遥领先于其他国家，尤其是西方世界呀。为什么近代西方国家能够发展起来啊？是因为他们山寨了中国，山寨了中国的火药啊，山寨了中国的各种各样的创新呢，最后来搞起来的。所以中华文明没有落后过。从来就没有落后，所以用现代西方的先进来证明中国古代落后是错的。你们是认错了祖宗，中国才是西方现代科技发展的祖宗，所以要为中华文明而这个平反。你想，这真的是就基本就是胡说八道。所以周小平这个人呢，也特别有意思，他同时迎来了这是社会上左中右3派人的共同讨厌。一般市场上的自由主义分子基本上就不用说了。大家就认为他其实是没什么文化，体制内的精英也认为他就是个小混混，是吧？还有一批那些传统的五毛认为就是你凭什么周小平你就报得大名啊？所以大家都很反感他。但不管怎么样反感未完晚，周小平当时在2015年年底的时候，给人感觉确实要飞黄腾达了。他这个时候不但当选了青联主席青联委员，还当选了团中央的这个新媒体青少年媒体的执行会长。就在这一年的年底呢，他还带团去访问了韩国。到了韩国之后，跟韩国的政府官员呢，这个还大谈抗美援朝、中国的地缘政治的这个所谓的作用。而国内媒体对他的报道呢，也给人感觉不像是一个作家，而更像是一个拥有权力的政府官员。种种迹象表明这个时候的周小平好像有那么一些迹象是通过这样的一个团中央这么一个途径这样一个捷径在迅速的接近权力，便拥有权力。大家都知道，在中国嘛，团派是通往权力的一个捷径。一旦要是被领导看中了，安排你进入团派系统，你可能就会
很容易获得一个比较高的政府的职位嘛。从此呢，虽然不一定能够位列大位，搞不好获得一个党内的高层，什么主管党内的意识形态宣传还是有可能的。所以呢，这个时候很多人都在不遗余力地巴结周小平。就像我说的，参考消息，包括当时各地的团委，很多地方用自己的公众号，还自己发文去推广周小平的文章。然后呢，各地的电视台、各地的地方政府也在讨好他。我上集讲到那个河南电视台办的那个微观点就是其实河南电视台、河南政府官员讨好周小平，专门为他量身打造的。后来呢，他还搞了什么平心而论这些电视节目，然后各地的高校都在请周小平去巡回演讲当然他去昆明的时候有人讽刺他，专门拿这个带鱼过来抗议他。但不管怎么说此时的周小平真的是如日中天但是呢，就应了一句中国的老话：其兴也胡焉，其亡也胡焉。眼看他起高楼，眼看他宴宾客，眼看他垮掉了。所以呢，这个时候的周小平没有想到不过1年之后他就迎来了自己落寞的时代。